棒，大家下午好。好。今天有这个荣幸，可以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哦。那我今天的分享的主题定为义消跟美乐家的关系。我第一步是先简单介绍我自己啊。我是华堂食育小组的成员，叫陈一凡。那家住永康。那因为我自己的专业是跟父亲经营那个机械零件加工的公司啊。那因为推荐人的关系，那介绍了产品，改善了老婆跟小孩的问题。那我也用了零碎的时间，那来经营美乐家。真的还是很感谢美乐家，因为我还没有进来的时候，我只知道每天除了工作就是吃饭跟睡觉。因为我每天工作的时间大概12个小时至14个小时，因为除了家里的贷款压力之外，那我觉得要让家里还有老婆小孩过更好的生活，就只有拼了。那没有进来美乐家之前的时候，就是认真工作而已了。那到最后才知道，那是让你不缺钱而已，不会让你变得有钱。那为了担任义消哦，其实要话说在10年前，那因为我当初10年前那时候还在基隆念台大学的时候，那我那时候在1个礼拜要毕业，要参加国家考试，家里就突然发生了一件，就是我的父亲，不是我的哥哥，那因为车祸，被当时的消防队，算用蛮感谢消防队当初在第一时间把他抢救得很好，到目前来说都还很顺利的。但是还有当时当兵的情况，因为我的手少了一截，那也是因为在当兵前夕，那不小心被家里的机器弄伤。但是被分发到替代役的时候，我的心里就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我要选择消防。因为家里的自己的哥哥被消防员救起来，再加上自己的手的关系，那我也宁愿放弃可以在学校里面当送公文就坐办公室的那个时间，就继续选择消防。那就是为了要报答那个恩情那义消的过程，也在这10年当中，那也遇到88水灾，那地区的救灾救护，那还有学生宿舍，那时候当初也是有救助一位学生。那最严重的就是大家不能忘记的0202的大地震。那时候我们凌晨4点的时候，就那一阵天摇地动的时候，我们当下就很直接反应，就直接去开那个无线电。因为我们有整套的装备，那一打开的时候，就听到已经各地区报来，也是非常严重的状况。那我们想说，说大楼倒塌，那我们想说，是真有可能这样吗？那我们第一时间在3点57发生嘛，那我们就大概4点20的时候就赶到现场。那时候真的是看到情况的时候，是2脚真的站不住了，快腿软了。因为原本20几层楼的大楼，就直接这样90度的倒塌。那能在窗边待救的，我们也都在第一时间把它给救下来。那其余因为它靠近南北两侧的话是有2栋是叠在一起的，那是非常严重的。那我们有一些被我们救下来的家属我们当时他看到我们的时候，因为还有的自己的家人还在里面真的是看到他们的眼神，我自己当时眼眶也都红了。再加上有一个令我非常印象最深刻的，就是有一对也是特战弟兄，叫士官长，他的2个儿子也是在当天不幸的往生。但是他是大楼倒塌之后，整个泡在地下室里面。因为地震的关系嘛，那整个水管都破裂，那它整个地下室大概有5米的深度，
整个都是灌水的，那当时需要潜水人员去把下面的罹难者给救上来。那当初我们是在外围嘛，看到的那一幕真的是自己眼泪都掉下来了，因为它里面当时拉出来的2位小朋友，就只有5岁跟一个几个月，那就跟自己的小孩一样，那就真是看到那一幕哦，自己的泪就不自觉的就流下来。那在那一天是小年夜发生嘛，那在隔一天是除夕夜嘛，那也刚刚有那个因缘际会之下被那个东森新闻采访说，为什么你是义消，那愿意这么辛苦的，就是那时候已经大概快24小时都留在现场了，为什么你愿意这么辛苦的留在当现场？我说因为就是之前我说的那些故事嘛，我说感同身受，所以我能体会到家属的心情。那我觉得还有就是持续大概4、5天嘛，因为大家应该有看到那个电视报说，在最后一位救出来的是一位那个主委嘛，我说一下这一段，真的是我们在第5天的时候，遍寻不着这一位主委的那个，那我们里面的长官就在现场就是烧金纸，那跟他说，主委你的任务完成。过没多久，真的，一下子就找到他的大体。那我们在第4天还有第3天，其实那时候有一阵子是因为一直下雨，晚上下雨，那隔天又出大太阳，那大概在第3天的时候，现场的味道就已经很浓厚了。对啊，那当初然后身上有在美乐家的常驻精油，那个周遭的那个伙伴那个弟兄也都是有提供给他们使用，那就还蛮感谢美乐家产品。对啊，那到第4天，甚至在最后救出来的，搜寻到的罹难者都是已经，不能辨别的，不能辨识的。那本来在上个月的月底是我们那个研团队的那个约会嘛，那我们去5天以上本来是要那个去接受心理辅导，但是我上礼拜没有去，因为我选择来参加约会，来参加美乐家的那个研团队的心理辅导。那我觉得，其实不管是第1天发生的时候，那我们对家属抱着一丝的希望，那甚至说在结束那个礼拜的最后1天，家属看到我们，也都很感谢这样。那我觉得，只是做自己可以做的事情而已。所以那我希望说，当时也想说，有希望获救的，那我们是带出来跟家属做团圆嘛。那不幸的，那至少能让家属就是好好帮他们处理，他们最后的人是大事啦。对啊，那这是我的义消过程。那最后我是分享，那个义消跟美乐家的结合去。我觉得，其实在我这10年当中的义消生涯，也是因为我的哥哥那被消防这一块给救起来，那所以那个光一直深植在我的脑海里嘛。那我们做美乐家也是一样嘛。如果了解朋友的过程当中，知道说某些产品，或者是产品或是事业方面能改善他们，是不是在等他有感觉，不断的那个过程当中，等他有感觉的时候，搞不好他们也能像我们一样，是为了让大家脱离远离化学的毒害，甚至说需要一个备胎收入一个机会。那我想这也是美乐家可以跟消防方面做一个观念上的连结，这样子。以上是我的分享，谢谢。